想留住恋人，想他对自己死心塌地，是许多人失恋后的第一想法。然而一些失恋的女大学生居然迷信种情蛊，并为此付出了相当大的代价，嗜赌如命。想歪招，26岁的男子李某自幼不爱读书，高二便辍学在家待业。2015年李某开始沉迷于网络赌博，到了2018年3月，李某已经输掉了50多万，其中除了家里的积蓄20万之外，其他都是问亲戚朋友借来的。妻子也因此和他离了婚，留下2岁多的孩子由父母带着。即便如此，李某也没去找份正当的工作，而是变身泰国大师，在网上谎称可以用种情蛊的方式帮助失恋女孩挽回前男友的心。变身泰国种蛊大师之后，李某就在百度贴吧中找了一条失恋女孩寻求帮助的帖子，在帖子下面回复了一句话，内容就是感情复合加微信，微信号挽回你的爱化名。没想到留完这句话后，陆续就开始有人加他的微信。第一个上当的便是女大学生小林。小林加了李某的微信后，对方便给小林推荐了一个微信昵称是一串泰文符号的大师给他。李某告诉他这个大师很厉害，很会种蛊，能帮助他。其实大师就是李某自己。心思单纯的小林告诉大师，自己没多久前与男朋友吵架分手了，很想和前男友复合。大师保证可以在前男朋友身上种蛊，让他在10到15天之内回心转意。一听到这个保证，小林开心极了，马上按照大师的要求转了5000元法金给大师。女大学生被一骗再骗，但是实际上所谓的大师李某根本不会种蛊，他就是以此骗钱而已。一拿到法金，李某就进网络赌博平台把钱输了个精光。嗜赌如命又没工作的李某就想到了继续装大师骗这些失恋女孩。李某以大师的名义告诉小林，做大师还需要继续收钱，这个是做法周转费用。小林一心想和男友复合，不疑有他，便一次次按照大师的要求不停地给大师转钱，先后转了近4万元。但过了一个多月，男友还是铁定了心分手，小林便来质问大师。身为大师的李某只能告诉小林做法失败了，然后退了他8000元，之后便不再理会小林。除了小林之外，李某还骗了多名失恋女孩，其中有山东女孩杨某、杭州女孩王某等人。最多的杨某被骗了近10万元，而王某则被骗的连看病的钱都没有了。李某陆续从这些失恋女孩身上骗了20余万元，大部分的钱都被他输在了网络赌博上。2018年7月9日，被害人杭州女孩王某向浙江省杭州市余杭区公安分局报案。李某于7月29日在河北家中被抓获归案。9月5日李某因涉嫌诈骗罪被杭州市余杭区检察院批准逮捕。如何正确面对失恋？作为当事者，首先应合理看待两人之间的情感问题，比如是年轻人情感沟通存在障碍，是一时冲动头脑发热从而提出分手，还是因为没有共同的价值观和平分手。如果是因为前者，那就等两人情绪稳定以后再谈谈以后如何降低交流沟通障碍，大家制定一个为了生活在一起改变自我的共同目标。如果是后者的话，也可以尽可能尝试为对方而改变，为对方而忍让。双方若在冷静平静下依旧觉得不适合的话，那就和平分手更好。如果想继续维持恋情，那么两人需要进行沟通交流，找出交往过程中的问题进行修正，再续前缘。如果对方觉得因为多种原因没办法再继续维持恋情，自己觉得很伤心难过，可以选择一些转移注意力的方式，如去运动、培养一些新的爱好等方式，让自己心态平复，开始新的生活。你怎么看待失恋？